王一博跳舞真的很好看，看得让人心情特别好，这是毋庸置疑的。我当初误入他的视频之一，然后就追了好几天他的各种视频，就晚上熬夜看那种，看得露出各种姨母笑，但也仅仅如此而已了。就像你问的，他的性格是情商低还是耿直，从大量视频分析，他都是一个很早就走入训练机构的人，如何做人，如何与人相处，要么是没人教，要么是经纪公司教的那一套。而且他确实很年轻，年少轻狂也是难免的，谦虚什么的，要么是耳濡目染，要么是经历太多，他可能都没有。他其实就是一个没长大的大男孩而已，时间有限，除了他感兴趣的舞蹈或者机车游戏，他的学识被放下了。如果不去想他的本人，只看他的作品，还是挺值得捧一捧的，毕竟确实给人带来了各种开心，看着心情也好。那些拿他做本命的人才真是年轻人，如果是年纪大的人拿他当本命，我只能说这人一定一直很幸福，所以都不用带脑子出门的。不知道他10年后会是什么样子，如果能不只是会跳舞，演技有所成就，其实他面相硬朗，10年后抛弃那一套韩式范儿，演个寸头的硬汉，还是挺值得期待的。看了些他的视频，他骨子里就是觉得自己是个酷盖，有些事儿做了就不酷了，酷盖就该是高冷的，这不是贬义，每个人包括每一个人都在维持自己的人设，他的人设就是酷，再加上确实读书少，与酷欠补充，可能给人感觉就是人狠话不多。情商高低和话多少不是正比关系的，正好话少又耿直，让他看起来更酷。我觉得他是耿直多一点，但是有个别时候情商确实没有很高，因为我觉得耿直某些时候就是情商低的表现了。一博在一些场合说话很直，或者不爱说话，让气氛变得有丢丢尴尬。如果情商再高一点，我认为他应该会打圆场或者委婉一点，让别人不会难堪。不过这也只是个别时候，他大部分时间是很温柔，很为别人考虑的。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在天天向上给一个小姐姐圆场，当时大家可能都没反应过来，他一个平时不爱说话的察觉到了什么爱情导师的咄咄逼人，站出来说话。一博喜欢干实事，人多的场合不爱说话，更不会说漂亮话。我觉得不管他情商高低，至少他内心是很善良很单纯的，而且他共情能力很强，这样的人情商低不到哪去。有些黑粉喜欢抓着他说过的话或者是他不爱说话的点黑，我认为没有必要。每个人有每个人的性格，在所有场合做到滴水不漏也是件很累人的事。王一博从来不靠说话和情商证明自己，他有实力有魄力，不屑于靠这些吸粉，我相信也没有哪个粉丝会因为这个问题脱粉。相反，这样真实的人更容易博得大家的好感，有很多高情商被别人认为是装，表里不一说违心话，王一博从来不会有这种烦恼。耿直未尝不是一件好事，有啥说啥，相处起来才不会累，尽管有时候会背对，但大部分人还是情愿听真话的。